今天我不重要，所以我站远一点，目的就是要拍这辆一眼就看下去很有印度风味的裸体给大家看。不要笑我，Aluminium box fan 而已哦。旁边要包 stainless steel 的边，下面还有5粒 LED 灯，两边都有，你知道吗？车头 Airfoil 喷红漆，昂昂啊！连 bumper 也要喷跟车斗一样颜色的漆。地板、墙壁上完 Aluminium jacket plate 哦，旁边还要包 stainless steel 的 plate， 舍得出钱哦。下面这边还有一个格子可以给它收东西。下次打算买新罗里，记得来 PJ Section 51A 找我，或者 WhatsApp 过来也是可以。